国际社会一样，我们都高度的关注，并且呢严重的关切当前以巴局势不断升级。那么中国呢作为联合国安理会5月的轮值主席，我们一直在积极的斡旋，我们已经推动召开了2次安理会的紧急磋商，讨论以巴冲突。安理会的成员都普遍对冲突的局势表示关切和担忧，要求安理会发挥应有作用，推动局势回稳降温，防止失控。美国呢，他口口声声说关心穆斯林的人权，但是如今以巴冲突再起，大批的巴勒斯坦穆斯林的民众被卷入战火，遭受苦难。但是美国对巴勒斯坦民众所遭受的苦难不闻不问，甚至冒天下之大不韪予以强烈的阻挠。与此同时呢，他却伙同德国、英国和他极个别的盟友，基于谎言和政治偏见，妄借联合国的名义去举办毫无意义的涉疆问题的会议。那么他这么做，他到底有什么目的？美方应该认识到，巴勒斯坦穆斯林民众的命同样珍贵。